凡，阿三也对上了陈志忠。另外，陈志忠搭配的是李学林、周世渊、陈信安以及曾文鼎，双方都排出了黄金阵容。不过，当然有些球迷会想设想一些其他比较不可能会发生的状况，比如说今天比赛的一开始，东森林洋并没有把吴岱豪排上先发，所以这是一个比较特殊的状况。他让单伟凡跟吴俊雄两个人打先发的这个中锋跟大前锋，吴岱豪并没有上场。游泳队掌握第一波的攻势，区域的防守得到了底线，李学林三分外线一开始就命中。李学林他的三分球命中，球分到同样是底线，也同样命中的是吴家龙。陈信安中距离的出手后，一开始两边的命中率非常高。阿三球交出来，可惜吴俊雄中距离没投进，给到信安，三分线外立刻出手。那么原本在 SBU 攻击时机，在退出去之后，哎，最后你这球直接拨到单伟凡的手上，再给到吴俊雄绕过去之后，可惜出手力道太大，过头了。那面对 SBU 的火锅王曾文鼎，还是不敢随便出手，所以转了一下，哇，漂亮！陈信安是先让曾文鼎多犯几次规，再把吴条换上来，继续把它消耗掉。所以在禁区里面的攻势呢，可能要再打得勇敢一点。吴家龙罚球线拿分，今天他的状况一开始非常不错。陈信安又投三分，又进了。状况最好的就是这个陈信安，没有话讲。开赛不到三分钟，他已经得了十分。阿三的外线也投进，哦，双方你来我往，目标中场。不过李云翔在去到东森之后呢，常常在球队当中扮演一些心灵导师的角色，所以也许他有他的一些策略在，这也全部命中。三分钟不到，一龙队投进了四个三分球，哇！阿三也补两个三分球出手，三分球出手占比最低的这个球队，到目前为止两队合计还投了七个三分球。好，不过至少这分球进两个，两分球进三个，好像绕口令啊。吴岱豪到篮底下面的曾文鼎换右手放进，吴家龙面对信安，球再送出来给到阿三，18-13。虽然玉龙很准，但是东森也并没有被拉开。今天都没有先发，但现在都上场。对，李云翔显然葫芦里面呢是卖了一些特别的药，而且现在正在发酵当中。退到三分线外，哇，哦，不得了！陈信安第一节已经投进三个，终于没有维持他100%的命中率。阿三的一个背后传球给到吴岱豪，再回给阿三，中距离阿三的出手球进。哎，阿三今天也是100%，没错，今天的状况也是好的不。带好一个假掩护之后溜到篮底下，哎呦，想要转一看能不能够制造曾文鼎的第三次犯规。陈信安三分外线又停下来了，哎呀，他只要一旦三退到三分线内来防守他，因为他一定随时会拔起来，可问题是他的爆发力过人切入能力又很强，这该怎么办？但是今天说的也蛮奇怪，只要陈信安一投进三分都现在不敢抬头看计分板，陈信安个人已经得到了18分，第一节还没有结束，还有两分多钟哎，第一节。陈信安又来了，这回再把机会做给外面的周世渊，这个三分球制造工厂。不过确实是如此，确实如此。第一节来说确实是如此，是第一节的第二个。这个球员他就是很会抓进攻篮板的小后卫，个子虽小，可进攻篮板的威力相当大。陈信安三分外线，哇！而且第二节一开始呢，玉龙队还是把他们先发阵容继续留在球场上。阿三哥再给吴俊雄漂亮的一个 PK roll。重点这节到现在还没有得分。就是信安在高位面对玉米，周世渊三分外线投进。吴家龙可惜球掉了，
周世元给李学林，再回给周世元。以今天的状况，就算是快攻，宁愿投三分球，这已经是今天的第十一节后面所得到的。啊，杨宇明切入要找队友，已经被曾文鼎给识破。周世元跑快攻，被盖一个火扣，但裁判说 Go Tending， 不错，所以把他留在场上。不过相对玉龙只换一个人来说，东森今天犯人算是已经大打。这节双方各试两次犯规。回到吴志伟篮底下，面对矮个子的出手，魏永泰补进。所以吴岱豪还在外面，刚刚在防守的时候，这个球到禁区里面，对东森的篮板也是非常的多。吴岱豪面对两个人，哎，球又被杨宇明给拿了回来。杨宇明又钻到人群当中，送出来给许哲新的三分球。江宫哲醉的机会，杨宇明的三分球没有，阿三再拿到，哎，这个球传得漂亮，哇，阿三的这个妙传助攻，给到吴岱豪灌篮。对，阿三完全知道自己的位置跟自己的队友的位置，这个球他起来是一个假动作，其实是用地板传球，让吴岱豪能够扣篮。48-38，回到十分的差距，李学林又回到同样的位置，再来一个。突然之间，他今天也投了四个三分球，而且在这一节李学林21分，怎么到第二节完全熄火？第二节其实上去他们中锋开始有守上来了，然后我就传球的机会就比较多了吧。对，不过上半场拿21分哦，对于这个单场44分的最高得分记录还是有机会。你要不要有个企图心要打破这样的记录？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一定会尝试的去突破这个44分的阶层的。OK， 谢谢现在接受我们中场访问。好的，我们休息一下，再回到 ESPN 体育电视网。能够得到37分，但是10-20分应该不是很大的问题，对他来说。吴俊雄再交给吴岱豪，面对曾文鼎，曾文鼎不敢犯规了。陈信安又投三分球，哎呦，始终保持在失误方面，玉龙队只有7次。信安给到曾文鼎，反手。杨宇明面对阿丢，球给到吴岱豪，吴岱豪又拔起来了。一节两队的第一次犯规，李学林的切入很快的一个高打板，都在李学林手上。吴玉龙队虽然攻得快，可是东森的回防也快，但是你看，信安完全是来到就是接到球 catch and shoot， 完全不用做思考，因为他今天的手风真的太顺。东森在高位又给到信安，信安这回切入面对的是吴俊雄，吴俊雄整个人被弹，可能没有流血的话就不用再去做包扎。哦，他的右手手臂这个刮痕真的是蛮深的，球员。周宏宇在下半场上场，给到李学礼。李学礼现在谁都区域了，175公分攻进去，人小志气大。吴岱豪一个假动作骗取了陈信安，唯一得分的球员。哇，玉龙队又添了三个三分球。吴俊雄插板，吴岱豪自己再补两下。都非常进攻都非常的流畅，问题就是玉龙真的准，所以东森没有办法把双方的差距给缩小。31分了，才打两节不到的时间，已经得了31分了。前场跑快攻的是周世元，曾文鼎也下去把周宏玉换上来，场上没有任何人超过195。陈志忠给到周宏玉，篮底下还是照样拿分，没有195，可是还是可以得分的了。中队今天得分的第五位球员魏永泰，然后周宏宇，其他就集中在三大球员。吴岱豪虽然重心已经失掉，一挡四，哇，吓死我！陈信安这回切入了，哎呦，王宝次上去的犯规动作有点大，陈信安跟他两个有互推的动作，不太高兴。两个人是过去的队友，分散注意力，看能不能打得不要这么顺，把韩国队那招拿出来。最近经过调整之后，信安的罚球命中率呢是稍微
好，吴岱豪几次的进攻篮板抓到再回传的都传得蛮惊险，尚伟凡篮底下补进，又给到信安，飞人这回飞了进去，球已经脱手了，还是顺到一个地步，云翔也不知道如何是好。不过很快的这一节，玉龙队持续的保持他们的四个先发主将以外加一个周鸿祎，所以还是一个小球的阵容。为什么每次我在讲话要投进三分？对于距离单场个人44分也只差7分，其实不是不可能。哎，周思源也试一下手气，的确是蛮远的。对。又给信安制造机会，信安切入之后交给周鸿祎，所以所有人的重心注意力都放在信安的手中，助攻85-57，分数已经拉开到将近有30分的差距。许哲新三分球投进，超截，还有反击的机会，姚一鸣三分线要停下来，稳稳的一次出手进，一个包夹之后。让信安直捣花落 ，It's going to be play of the game。这传球真的是，哦，这是之前真的是漂亮的扣篮，大鹏展翅右手把它扣进，不要忘记他。最后的不到10秒钟，玉龙队最后一波又交给信安，信安再回给李学礼，剩下2秒钟，三分外线投进。学林跟信安两个人还对捧了一下，10个记录也只有一个的差距，他真的有机会，非常有机会。吴家龙上篮接到许哲新的妙传，拿下2分。人在关心比赛的胜负，而是看说信安能够得到什么样的。哇，这个 field goal 让他的得分突破了。不要忘记我是什么样的球员。加法也进，信安得到了。信安三分线外接球。直接拔起来，力道稍微轻了一点，周鸿祎在篮底下放进，球再交给信安做执行，信安在乱进当中差点把这2分又拿到，自己也倒在地上，但是只要这2罚能够，现在陈信安在这场比赛当中有负师徒，原本是属于我的，所以全部拿回来。这次的罚球，看看信安罚进，外线杨宇明的出手三分投进。陈志东都是超球能力很强的。吴岱豪又抓了一个进攻篮板，再交给杨宇明。杨宇明这段时间个人连拿了8分。周思源没有抄到球。杨宇明中距离的出手投进，哦，他的手感来了，好短，竟然可能体力有点下滑，体力下滑，因为这段时间球一直在找他，他几乎没有休息过。杨宇明到篮底下继续添分数，你连得了12分之多，而其他玉龙队没有得到任何的分数。好，启胜刚刚所提到的情况也非常神奇的演出，陈信安这球投进之后，已经成为 SBL 赛场上单场得分最高的球员。所以下一个就是说，目前林志杰保持的10个3分球还能不能够保住了？好，阿三上场先投一个外线再说3分球。双方其实只有14分的差距，所以球迷在叫玉龙破百，其实玉龙队可能更注意的是不要让东升起死回生。回到外线，冷面杀手周思源，球再拍出来，信安一个自然的方式。陈信安第10个3分球，自然的顺得到他的手里，并不是勉强自己硬要投。但是杨宇明在第四，而且一个比一个远，双方你来我往，好像又回到第一节的比赛。再交出去，又给信安三分球，三分球再次出手。Unbelievable！ 陈信安已经得到了52分了。哇，陈信安52分的得分，其中有11个3分球。今天的信安应该要功成身退，可以了，下去休息了，太累了，太累了。今天完全是他个人的舞台。
邱启毅的中距离没有投进，吴俊雄拉到篮板，比赛其实还有将近四分钟，感觉上好像结束，我们已经在为一个英雄做欢呼了，有点像当时那个张伯伦发烫，刘森耀一上来就投外线，张宇文再补进，这个球东森完全漏掉了，没有想到说弱边有个人溜过来，杨宇明大范围的转移，许哲新这边也是一个大空档，哇！这场比赛我们到底看到了什么？还有什么我们没看到的？哇哇哇哇！左手单手把这个球。所以这场比赛开赛之前，我们完全没想到会是这样的一场比赛。陈信安这场比赛确实打出了台湾飞人的一个身价。今年球季已经也有过两支球队都得到100分的比赛，那是未来对战台银的比赛。投进出最后是由投不进，球起三分线外，而裁判吹是踩在三分线的一个两分球，所以目前刚好是平纪录还没有。